级汽车。水下救援。去滑冰喽！大家快跟上！哟吼，太好玩啦！朋友们，看我的表演，360度旋转！哇，好厉害啊！麦嘟嘟，你小心点！哎呦，是什么声音啊？哎呀，你们看，表面裂开了！啊，快跑啊！麦嘟嘟，你怎么不跑呀？我害怕。别害怕，我们来救你。麦嘟嘟，麦嘟嘟，谁来救救我们？你怎么了？麦嘟嘟和麦嘟嘟都掉进水里了，我也被卡住了，快来救救我们！好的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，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，变身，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火箭赛车，旋风；大力士跳车，阿力；超级汽车，出动！冲呀冲呀向前冲，加速加速加速！冰点碎裂很危险，开始分头救援。伸呀伸呀长手臂。变长变长变长，让我紧紧抓住你，保证安全落地。快救救我的朋友！别担心，交给我们，开启潜水模式。雷达开启滴滴滴，发现目标 ，Go Go！ 紧急救援，快行动，向上游啊游！怎么动不了了？我去看看。加大马力，轰隆隆。快速向后喷气，用力用力向上推，终于解救成功。旋风做得好、怎么办？出口被挡住了，我们必须尽快找到新的出口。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出口在哪里？找呀找呀找一找，哎呀找不到。冰面太厚了。那边有光，我们快过去。长长手臂有力气，冰块飘起来，朝着出口游啊游，救援成功啦！啊啾啊啾！谢谢你们，超级汽车。刚才真是太危险了。你们看见这个提示牌了吗？这里不能滑冰。知道了。阿秋，气球满天飞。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！哇，好漂亮的气球！我想要买一个。你想要哪一个呢？哇，这个红色的我喜欢。那给你。我又觉得绿色的好像更不错。好吧。我好像更喜欢粉色的。哎呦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来，气球给你，你自己慢慢选。哎呦。
哇，要哪个好呢？我得好好选一选。哎呀，怎么飞上天了？阿布，小心！救命啊！皮皮，阿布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们没事，我的气球有事。别担心，猴子老板。我们能帮你把气球都拿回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跳跳出租车，飞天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天哪，这么多！没关系，对我来说小意思。哦，那就比一比，看谁能找到更多的气球。来吧！大大车轮弹啊弹，出租车呀跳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。一个两个抓住了，气球挂在树上，看我跳得更高，风儿吹来气球飞，越飞越高，抓不到。哎，好生气呀！换我来，张开翅膀飞呀飞，救护车呀飞得高，满天气球飘。全部都能抓到，气球飞上云端，我能把它找到，风儿吹来气球跑，左边右边到处飞。气球太不听话了，看来我们需要合作。你说的没错，摩天轮上有气球，出租车呀气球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气球飞到湖面上，气球飞到大路上，气球飞到街道上，一二三四牵着刀，啦啦啦啦啦牵着刀。猴子老板，还给你。多亏了超级汽车，气球都找回来了。太感谢你们了。大家要抓紧，别让气球再飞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健身计划。吃啊！好满足啊！我每天都要这么快乐。都吃完了，那就再去买一点吧。这个门怎么变窄了？哎呀，这下怎么办啊？白老虎、开心虎，你们快过来！我被卡住了。开心虎，我们快帮帮皮皮吧。一、二，嘿，嘿，啊！太重了。
皮皮，过度肥胖会影响你的健康。怪不得我总是觉得不太舒服。看来你需要一个完美的健身计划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跳跳出租车，梦幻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，健康运动，健康饮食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我想吃蜂蜜蛋糕和巧克力汉堡包甜甜圈还有冰淇淋，美味的零食在哪里？全掉进我的嘴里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这扇门再也卡不住我了。哟吼！哦耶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！有趣的水上乐园。哥哥，我热。哇，今天的温度好高呀！看来我们需要找一个凉快的地方。去哪里好呢？我想起来了，公园边上有一个大泳池。我们可以去那里游泳。哇，大泳池，那一定很凉快吧。哥哥，我准备好了，我们快去游泳吧。现在就出发。老虎，开心虎，你们要去哪里呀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的地方。对，那里有很大的泳池。哇，我也要去。这么热的天气，你们要去哪儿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很凉快的地方，那里有一个很大很大的泳池。啊，我也要去。皮皮，要不要加入我们呀？我们要去一个很凉快很凉快很凉快的地方，那里有一个很大很大很大的泳池哦。比吃雪糕还凉快吗？
当然了，快来吧。就是你们说的很大很凉快的泳池吗？看起来破破烂烂的，一点都不凉快呢。飞老虎，你是不是记错了？哥哥，怎么会这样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别失望，让超级汽车来帮忙吧。召唤超级汽车！螺旋洒水车，七彩搅拌车，交给我们吧。超级汽车出动！我是搅拌车，是魔术师，破旧的泳池我来维修。转转大滚筒，咕噜咕噜，咕噜噜，咕噜噜，转啊转呀，七彩的水泥变变变，泳池变成彩虹色。哇，好漂亮呀！我是洒水车，打打水箱，空空的泳池我来装满，喷出大水珠，哗啦哗啦，哗啦啦，哗啦啦，喷呀喷呀，泳池泳池装满了，大家快来玩水吧。真开心，想不想更开心一点呢？想，来吧！变呀变呀 ，Party 出现！变呀变呀，水上乐园！喷呀喷呀，朵朵浪花！喷呀喷呀，下雨了！强升级，海底寻宝。今天天气好，古堡上班了。最棒的挖掘机要开始工作了。快停下！刚刚是个小意外，我只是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想洗个澡再开始工作。怎么挖不动了？难道是什么宝贝？是张藏宝图。宝藏就藏在海底。海底有宝藏，嘿嘿嘿，那一定是我的。嘿嘿嘿，刚好是我新发明的暗黑鲨鱼车。大海这么大，靠我自己找宝藏得花一年的时间吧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对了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嗨，酷宝，好久不见。贝乐虎，开心虎，你们看，我挖到了藏宝图。哇，恭喜你。可是光靠我自己肯定找不到宝藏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请准备。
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火箭赛车旋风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准备好了吗，朋友们？嗯，来吧，开启潜水模式。宝藏宝藏你在哪，我们都来找一找。贝壳珊瑚和海草，不对不对，找错了。开启雷达滴滴滴，目标目标发现啦，向左向右向前进，宝藏宝藏在这里。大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开石头和泥沙，用力用力向下挖，宝藏宝藏出现啦。终于找到了。不好，我们的宝藏被抢走了。我去追回来。加速加速轰隆隆，追呀追呀冲冲冲，尾巴肚子撞啊撞，宝藏宝藏回来啦。旋风快跑，我来帮你。追着目标游啊游，发射大王咻咻咻，躲来躲去抓不住，再来一次不放弃。抓到了。鲨鱼鲨鱼有尖牙，妖魔大王他才怕，我们快快想办法，小船小船压住他。我又失败了。是个奖杯，你们看，这写着什么？恭喜你成为勇敢的冒险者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奖杯属于勇敢的冒险者。恭喜你，库宝。不，应该恭喜我们，因为我们都是勇敢的冒险者。哦。迷你车大追捕。早上好啊，贝勒湖。嗨，雷克警长，你是来体验升级的吗？没错。快进来吧。是这里吗？嗯，这次的升级能让你的车身变得更加坚硬。哦。哦，看起来太酷了。雷克警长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这是怎么了？我好像按错了。贝勒虎，我怎么变得这么小了？雷克警长，真对不起，这次的升级失败了，三个小时后你才能恢复原样。哥哥，快来，我收到了求救信号。快走。大家发生什么事了？贝勒虎，我们的珠宝和金币都不见了。你们有人看见小偷吗？我看见了，是一辆很小很小的汽车，它快钻进下水道。怎么会有这样奇怪的车呀？嘿嘿，没想到吧，那可是我的新发明迷你车哦。嘿嘿，我要偷走所有的珠宝和金币。哼，又是麦特博士在背后捣鬼，我要让他知道偷盗是多么错误的事情。我今天也是迷你警车，贝勒虎，我还需要一些帮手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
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极速赛车旋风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我还是第一次变得这么小，感觉好奇妙呀。大家做好准备，开始行动，来吧。下水道里好多路呀，迷你车在哪？你走这边我走那边，分头找一找。目标目标出现了，站住你别跑，绕了一圈又一圈，好像迷路了。那儿有个开关，看我的，看看车的车呀，左边右边飘远，一转车轮，麻烦姐姐啦。雷达滴滴滴滴，车灯闪闪发光，目标在前方，我来抓住它。引擎轰隆轰隆，看我加速加速，车轮快转动，向前冲冲冲，我是最快的旋风。左边右边堵住，没有没有退路，快发射大王把目标困住。啊，太好了，我的珠宝全找到了。哈哈，我的金币也都回来了。嗯，又一次完美解决了问题。不对，我认为不太完美，你瞧，我们还没变回去呢。我可不想一直当迷你赛车。哇啊！现在很完美了。失业的垃圾车，胖嘟嘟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小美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，你看。啊，奇怪。啊，洒水车爷爷，我来收垃圾了。啊，小美，你来晚了，我家的垃圾已经被收走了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今天早上天还没亮，就来了一辆垃圾车，是他把所有的垃圾都收走了。哼，哪来的垃圾车，抢走了我的工作。是我发明的怪兽垃圾车。嘿嘿，去吧，把所有的垃圾都还给他们。到处都没有垃圾，看来大家不需要我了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啊！好臭呀！啊啊！怎么会这样？啊！呼叫指挥中心！啊！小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天空在下垃圾雨，你们看。原来是怪兽垃圾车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雪碧挖掘机酷宝，分类垃圾车蓝红灰绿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房顶上、树上、池塘里，到处都是垃圾。
我们该怎么清理呢？如果这些垃圾能聚在一起就好了。哦，小事儿，瞧我的！城市里面脏兮兮，到处是垃圾。我是铁臂挖掘机，举起大铲子，哐哐哐哐哐，哐哐哐哐哐，哐哐哐哐哐哐，哐哐哐哐哐哐，大街小巷的垃圾收集在一起。好棒呀！垃圾堆成一座山，大家别慌张，我们一起来清理垃圾，分开装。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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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垃圾全都看不见，街道变干净。快看，那边还有垃圾！哦，是怪兽垃圾车！前面的，快追！天空下起垃圾雨，大家要小心。左边右边来包围，一起困住你。看我的石头！咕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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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，大把石头困住你，喷不出垃圾。垃圾垃圾都清理，城市变干净。大家辛苦了。章鱼车来袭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成功了，终于从大坑里出来了。太感谢你了，雷克警长。不客气，路上小心。嗨，小美。你好，雷。对不起，我弄脏了街道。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今天是城市清洁日，我们必须保证城市里干干净净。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好的，小美，我现在就去洗澡。啊，很好，我也该去打扫公园了。哼，你们想让城市干净整洁？哼，我偏要把城市搞脏搞乱。哼。章鱼车，该你出场了！哈哈哈！救命！我被粘住了！终于洗好了，我敢说我是这条街最干净的汽车。是谁？天哪，呼叫指挥中心。雷克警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有辆章鱼车在到处喷墨，这种墨汁又黏又脏。你们看。我们要赶紧清除墨汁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大力神吊车阿力，螺旋洒水车咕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长长手臂无穷力气，大车小车都吊起，需要救援大声呼喊，超级汽车来帮你。大家都安全了，呼噜爷爷交给你了。
小意思。旋转喷射哗啦哗啦，上上下下都冲刷，加强威力喷喷喷喷，大街小巷变干净。咕噜爷爷小心，站住别跑，守护城是我的责任，加速向前追追追，小心小心左右躲避，超级汽车保护你。哎呀哎呀看不见路，开启雷达滴滴呜，发现目标快快行动，是猪大王成功抓捕。哦，钓到了一条大章鱼。哦，大鱼大鱼哗啦啦，冲上街道冲上房屋，大雨哗啦啦啦，空气变得好清晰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照耀城市美丽干净。太阳太阳出来啦，每个角落亮晶晶。快看，有彩虹！哇！这个没用的章鱼车！还是我自己来吧，超级汽车，我要把你们飞啊！这个坑还没填好啊！救命啊！完美合作。哥哥，发生什么事了呀？看看就知道了。你们看，这里堆满了垃圾，没有人清理。哦，我的天哪，实在太臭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多垃圾？哥哥，这下可怎么办呀？小事小事，别紧张，我们可以找超级汽车帮忙呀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姐妹们，轮到我们表现了，要加油啊！我们都是最能干的垃圾车，能把所有的垃圾都清理干净。没错，没错。哼，你们停下。小绿，你要干什么？清理垃圾的任务我一个人就能完成，你们不用去了。可是垃圾需要分类，你自己？我自己肯定没问题，不需要你们的帮忙，我也能做得很好。可是我们的分工不一样呀。而且垃圾那么多，要处理干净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好了好了，我要去干活了，不和你们说了。小绿是最棒的。我是湿垃圾车最能干的垃圾车哦。身穿绿衣裳，哦，我最善良，清扫垃圾场，速度快快快，不用别人帮，不用别人帮，全靠我自己，哦，我最棒。这边这边Thank you.
不舒服。一起来打扫吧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